在咱们这个《红楼梦》里边啊，这个王熙凤刚出场，穿了一身很考究的衣服。但是很可惜的就是，我看了2版电视剧，一个是87版的那个老版，另外一个就是那个新版，应该是2010年的这个版本吧。很可惜，就是他们穿的都不对。你先看大致的颜色，你就知道不对了。你看，我给你捕捉几个啊。首先，她穿的是什么颜色的衣服呢？大红色的，这个总认识吧？然后套了个外套是什么呢？石青色的。然后这个穿了个裙子是什么呢？是翡翠色的，是不是？你看，大红色是这个颜色，然后这个石青色是这样的颜色，是有点类似于深蓝色，就是那个蓝呀，都已经深得有点发黑了的那种颜色。那翡翠色嘛，那就是翠绿翠绿的颜色。你看看这2版电视剧是不是都不对？你不认得他，他是我们这里有名的泼皮破锣户。你只叫他凤辣子就是了。老祖宗，这是莲嫂子。这个真是挺遗憾的啊。那既然电视剧里面演的都不对，来，我给你讲讲他到底穿了一身什么衣服啊？首先，咱们来看这个，说身上穿着缕金百蝶穿花大红洋缎窄看袍，这么长的断断句啊，分析分析。首先，一个是缕金，啥叫缕金呢？就是那个金字是一缕一缕的，啥意思？就是金线嘛，它是用金线绣进去的，它刺绣里面是揉了金线的。那它掺了这个金线绣的是什么呢？绣的是百蝶穿花，百蝶穿花应该是一个图案，对吧？那就是你能从字面上看的有很多的蝴蝶，然后穿插着有很多的花儿，然后后面这个大红，大红是颜色嘛，所以我给你找了一张图片啊，你看这个看上去就很喜庆豪华了，是不是？然后再往后啊，叫什么洋缎？洋缎什么？你说这玩意儿有个洋字儿，是不是进口的呀？但是啊，这块儿你说这个缎子绸缎，难道不是咱中国做的最精致的吗？对吧？你到国外进口的，没准还不如做的还不如咱自己。对，确实是。那你观察一下其他地方，也有好多东西叫洋，不是贾府里面那些摆设，什么大红撒花洋髻子呀之类的这个东西，什么小洋髻呀，是不是也叫一个洋，对吧？但实际上他们都是中国本土产的，但这个东西有可能它是因为做的很精致，给大家感觉这个东西很洋气很好，所以它就叫做一个洋，所以这个洋缎也。也是一种很精致的一种面料，是吧？然后接下来还有一个叫做窄衬袄，你首先知道它是一个什么袄吗？袄就穿在上身的，对不对？那啥叫窄衬袄呢？来，我给你看一个图片啊，你看这个衣服是个典型的袄吧？它这个胳肢窝下面这一块叫做衬，衬就是这个袖子和下面这片连的这个地方，它做的比较窄，所以你看它连带的整个这个身形是那种比较修身的样子，对吧？所以它穿的这样的一个窄衬袄，比较修身的这样的一个衣服呢？哎，你看他这个描写，这个王熙凤就来一个什么身量苗条、体格风骚，那怎么体现她身量苗条、体格风骚呢？哎，人家很会选这种这显身形的。当然，这个袄它有长的也有短的，我在这给你展示的是一个短的啊。好，这是它上身，你把这个哎这个形式和这个花儿，你给自己给它想办法融合一下啊。那接下来第二件衣服呀，介绍的是说外面套的这个大衣叫五彩缂丝石青银鼠褂。来，咱先断句啊，是五彩的缂丝。石青是颜色，银鼠，然后褂，哎，这啥意思呢？我先大致上给你展示一下，这个颜色和形制都没问题，因为这是人家是这个文物啊。这个文物是哪儿来的呢？是康熙皇帝穿过一件衣服，人就叫石青缎银鼠皮行服褂。啥意思呢？就是人家康熙皇帝以前穿的一件运动服啊，行服就是那种出去打猎呀、骑马呀那种比较轻便的、方便的那种衣服啊。那你看石青缎的指的就是外面这个缎的颜色的这个样子，对吧？而啥叫银鼠呢？这衣服和老鼠没关系啊。你仔细看一看，它这个领口这块能看出来里边是那种皮草的。这个银鼠就应该是长的那种皮毛是白色的，有点类似像什么貂啊这些小动物，它尖嘴猴腮的，它长得和那个老鼠有点像，是吧？就叫做银鼠了。那这样不是老鼠，它就是一个外面是个缎面的，然后里边是个皮草的这样的一个大衣呀、啊。然后你看这个图片，你觉得也没什么。王熙凤穿的衣服比康熙皇帝的这个普通的一个行服褂子要豪华多了，豪华在哪儿了？你看前面，人叫五彩缂丝，你听着"缂丝"这俩词儿，你觉得熟吗？就是咱们前两年特别火的电视剧，这个《延禧攻略》里边大肆宣传的，里面这些小主们拿着那个扇子，非常精致的，人家用的就是中国传统的
缂丝工艺，哇，这个缂丝可了不得呀！中国有句传统的话叫做一寸缂丝一寸金，很多人不太了解，是因为不知道这个缂丝和传统的绣花有什么不一样。哎，那个绣花啊，它是拿一个素布，然后后期绣上去的。当然，你要绣的不好的话，你可以改一改，对不对？但缂丝啊，它那个图案是人家织布的时候就织上去的。哦天，你想，他先把那个经线架好了，然后那图案怎么弄呢？他是用那个纬线。你看纬线不能一整根那么织过去，因为一整根线就是一个颜色的，它是要用不同颜色的那个丝线一点一点的把那个图案给它织上去。哇，那你就可想而知这里边的人力物力的消耗有多大了，对吧？所以缂丝这种工艺在中国古代就是皇家御用的顶级奢侈品了啊。所以人家王熙凤穿的是五彩缂丝十顷银鼠冠，但是我老展示这样的图片，你让你单想象我觉得也不太好，对不对？于是乎呢，我在延禧攻略里面找了这个贵妃穿的这样的一件衣服，当然了，我不知道这个贵妃身上穿的这个衣服是不是缂丝啊，但整体的这个颜色呀，或者说这个样式啊，我觉得还是比较类似，你就把它那个花想成缂丝的，哎，大概就应该这样的一件大衣啊。好了，接下来再往后啊，下面穿了一个裙子，叫做翡翠撒花杨柱裙啊，这时候我觉得你也应该会断句了，有感觉了，对不对？翡翠指的是颜色，撒花指的是图案，哎，杨柱裙是这个裙子的名字，对吧？那翡翠撒花是什么呢？就是那个绿色的底色，撒花嘛，你想的就是那种咱们类似咱们现在的什么碎花，对不对？那我找的这个布啊，我觉得这个布的颜色似乎比那个翡翠色略深了一些，但是没有更合适的，你大概就是凑合着看。对，你有同学看到一个皱，就感觉是那种百褶裙一样，其实不是，那个带褶的呀，那东西叫百褶，是不是？那这个羊皱它其实是一种很精细的一种面料。你记不记得刚才咱们说那个羊缎的时候，你就知道了，带羊字的未必是进口的，有可能就是非常精细的很高级的一种面料。哎，它是这样做的一条裙子，当然我找到的这条羊皱裙是粉色的，你把它想成一个翠绿撒花的，是不是？所以你看整个穿的这套衣服呀，咱们跟你说了说它的这个衣服哪里名贵。我找了网上的这张图片，是一位网友画的啊，我把这个图片拿出来，我觉得画的还是很合适的，就是这样的一个外套，里边是红袄，然后下面是用翡翠色的这个裙子。哇，你从这个精致能看出来，第一个看出来贾家的奢华，也能看出来王熙凤这个人的性格呀，这么红配绿又套着大皮草，这个缂丝缎子的，天哪，真是人间仙子，彩绣辉煌了吧。